第1407集，真小人。莫小鱼奇怪地看着董子墨，不知道这小子葫芦里到底卖的什么药。刚刚还是气势汹汹，怎么这会儿的功夫就怂了呀？不应该呀。莫小鱼信奉的是事出反常必有妖，所以他仔细地听着董子墨每句话的意思，揣摩着这小子到底想干什么。我知道，有些人一直都在看我父亲的笑话，我们现在忙活了这么久，一直没有进展，有些人肯定是在等一个合适的机会，而这个机会就是英泽集团被彻底踢出局之后才会扑上来撕咬一口，对吧？哎，我说这里挺热的，能说点人话吗？你说这么深奥的东西我听不懂，你就说你想干什么吧。如果不是我在路上接了个电话，我早就到了，还能让你把车拱到沟里去？齐元正是不是已经点头要踢英泽集团出局了？董子墨问道。莫小玉一愣，一时间还没转过弯来。齐元正的事呢，他不知道，不知道董子墨怎么忽然就提了这一茬。什么意思啊？市委书记齐元正？我不认识他呀，我怎么知道？齐元正在这么大热的天儿去了观鸟湖打高尔夫去了，据说是去见了一位北京来的梁总，而这位梁总也住在唐州大酒店，据说还是和盛大投资一个楼层。还用我说的再详细点吗？董子墨终于露出了笑模样，问道。天气很热，但是莫小鱼的脊背却一阵发凉，自己还真是小看这个董子墨了，不知道他怎么搞到的这些情报。要想知道梁红梅和盛大投资的关系，至少得在唐州大酒店安插了人，随时注意着盛大投资的动向。而梁红梅约见了齐元正，这件事自己都不知道时间地点，这说明董子墨在齐元正身边也应该有消息来源。这让莫小鱼觉得董子墨这家伙的胆子不是一般的大，但是在龙顶天身边有没有人呢？莫小鱼觉得这事儿还真是要好好查一查，他是怎么对盛大投资了解的这么清楚的？难道是姬圣杰这个混蛋透露给他的消息？要真是姬圣杰，那自己绝饶不过他，这家伙不知道和谁是一伙的吗？这我不清楚，谁有本事谁上啊，这也没办法呀。莫小鱼，这样吧，咱们这样闹下去呢也没多大意思，我和你合作怎么样？没人和钱过不去啊。老爷子一心想把我拉到仕途上来，你也看到了，现实就是现实啊，没办法，我父亲也算是在唐州有些根基的人，依然是处处掣肘，这就是政治，不斗一斗就没有政治的乐趣了，对吧？合作？怎么突然又要合作啊？怎么个合作法？我呢也出一部分钱参股这个项目，我们政治的归政治，经济的归经济，我父亲肯定还是想让英泽集团接手，但是我帮你们接手如何呀？你这不合适吧？让你爹知道了你怎么解释啊？莫小鱼惊愕道，他没想到董子墨会这么干，这不等于是在他老爹的背后捅了一刀吗？我说过了，政治的归政治，金钱的归金钱，如果我不知道齐元正会插手，我会继续帮着老爷子促使英泽集团接手，但是齐元正如果出手，再加上龙顶天，英泽集团没胜算了，那我总要捞点好处吧，所以我选择捞点钱。妈的，一定要我说这么明白吗？董子墨笑骂道。莫小玉摇摇头说道，你要是想这样，那何必来这么一出啊？那车怎么办？你来赔啊？莫小玉指着远处沟里的车问道。哎，那都是小事儿，我问你这事儿行不行？既然英泽集团要出局了，我就再添一把火，帮你们一把，怎么样？
这好当然是好，但是其他几个合伙人到底是怎么想的，我得征求他们的意见啊。莫小玉没把话说满，免得让董子墨以为自己就是老板，拍板的事儿还是要慎重一些。好，我等你消息，这事儿说完了。还有一件事儿，我们也得解决。虽然我知道我打不过你，但这事儿没商量。这关系到男人的尊严，我必须要和你打一架，否则我心里永远过不了这个坎儿。董子墨说完，但是话音刚落，董子墨就扑向了莫小鱼。他知道，要是论打架呀，自己不是莫小鱼的对手，所以他采取的方式就是抱住莫小鱼摔跤，死死地抱住莫小鱼，两个人在野草地里是翻滚着打了起来。哎，怎么打起来了？你快去帮帮我哥呀！谢家人一看这两人居然干起来了，推着翟伟刚要他去帮着莫小鱼。翟伟刚白了他一眼说道，你哥要是想打他，十个董子墨都被他揍死了。他们这不是真打，这是在发泄，不用管了，你在这儿看着玩就行了。真的假的？谢家人还是不放心，不错眼珠的盯着草地里翻滚的两个人。等他们终于是不动了，谢家人才松了一口气。莫小鱼，你这混蛋，你让我受到了人生以来最大的侮辱。董子墨躺在地上，伸手砸了旁边莫小鱼一拳。哼，哎呀，你呀，抽空可以练一练，练几年说不定就能摔过我了。他以为董子墨说的是摔跤。滚蛋，我说的不是摔跤，我说的是陈南路。你到底怎么他了？他对你那么死心塌地。其实你要是真和他好了，你实话告诉我就是了。你这个混蛋一而再再而三的否认，为什么呀？太阳很热，照得眼睛都快睁不开了。仰面朝天，莫小鱼斟酌着该怎么说。我可不像你这么嚣张，人家陈南路是有家庭的人，多少要顾忌一下吧，哪像你似的。我相信穆正奇一定是恨不得杀了你，你信吗？滚蛋吧！我嚣张，我再嚣张有你无耻加嚣张吗？你去了人家家里，还是晚上，有这事儿吧？莫小玉一愣，谁说的？陈南路亲口告诉我的。你是真小人，你是伪君子，你更可恶。穆正奇就是要杀，你也排在我前头。董子墨说道。